真是来到周老夫人房里笑着道，看样子咱们晋王妃还不知晓呢。周老夫人缓缓道，从前的事儿我们不过才听说，晋王妃一家早早就离了京，自然不清楚。甄氏仍旧笑，笑容里却有些不甘，这要是早闹出来，陈家的爵位还不一定能成继了。广平侯被夺爵和国舅葬送了福建水师有关，这样的话也是最近才传出来。现在陈国公死了，大周朝的水师统领本就是个敏感的事儿，接下来广平侯爵位又能承继了。虽然后面的事儿不算大，皇上继位之后连着还了几家的丹书铁券。可是文武百官哪个不是人精，加之身边的谋士幕僚们的各方努力，终于从皇上这两个举动悟出些道理，就将从前皇上没亲政时关于水师的事都翻了出来，结果这两件事原来是有关联的。甄氏道，怪不得陈家跳得那么凶，说不得早就看准了这个趁机复决。陈国公那么大的事儿，陈宇远一个地方官怎么敢入京捅破？神的目光就是短见，要是早看到这一步，从前许多事也就弄了清楚。康郡王怎么和陈家交好娶陈氏，这么多人抓住陈国公这件事儿连在了一起，非要等到事发出来才恍然大悟，原来皇上的目光早就落在了水师上。这就像一条能通天的绳子，只要攀上就会加官进爵。真是看向周老夫人，娘，您说这件事儿康郡王都知晓吗？一个人竟然有这样的本事将这些都看透了，骗过所有人，自己铺了条锦绣前程，亏了这么多年他们在一个桌子上吃饭，竟然没看出半点端倪来。周老夫人看看儿媳没说话，真是抿了抿嘴，要是之前不知道，运气也太好了。哼，那接下来我们不是就要看着郡王爷芝麻开花节节高了？周老夫人看着桌上的牡丹花微微出神，你说来简单，郡王爷走到这一步也是不容易，现在文武百官都回过味儿来，再往后只怕更难行了。新家和郡王爷还交好呢，林雨秋又是陈氏的先生，现在殷家都跳出来不肯支持扩建水师伐倭，你说文武百官会有几个站在主战这边？甄氏微微睁大眼睛，娘，您说郡王爷主战？不主战怎么会做武将？陈国公是主张在沿海防御为主，皇上毫不犹豫地杀了陈国公，又有意对旧事重提，那件旧事还不是水师伐倭？康郡王是皇上新提拔的武官，办差十分得胜心，皇上想要做什么，康郡王岂有不支持的道理？康郡王唯一的靠山就是皇上，皇上就如同一条绳子，康郡王不使劲拉着就要掉下来，是主战还是主和那还用说？甄氏道，那可糟了，身边的人都不支持郡王爷，陈氏家在中间不是要做蜡吗？说着顿了顿，娘真是厉害，早就看到了这一步，否则怎么在几天前周老夫人说出郡王爷和陈氏之间会生嫌隙的话？周老夫人半合上眼睛，不是我看出来，而是郡王爷的性子寡薄阴狠，陈氏自以为落在了梧桐树上，可不知道这棵梧桐树是要吃人的，若是痴痴傻傻的人也就罢了，偏陈氏眼睛里揉不得半点沙子，所以我说太聪明了也不是好事儿。
古往今来，太聪明的人哪个落了好下场？周老太爷换了药方，甄氏吩咐人去抓药，周老夫人让人扶着去看周老太爷，周老太爷紧闭着眼睛。周老夫人将身边的人遣下去，这才低声道：老爷可都听到了？被单吓得人形开始瑟瑟发抖，周老夫人露出些笑容：自己的儿子不疼，却要疼那个野种，瞒着我将家里的银子都支出去，只为了将兄弟和这个野种带回来。老爷若是将那些银子留下来，两个儿子不知道能有什么前程。我嫁过来这么多年，辛苦持家，又为老爷生下四个子女，老爷还真忍心就要休了我。若是我犯了七出，我也无话可说，却是为了那个贱人。说到这里，目光变得凌厉起来。现在又如何？还不是要我伺候老爷。周老夫人说完话，起身躺到软榻上，眼看着那隆起的被单不时地抽搐。一会儿功夫，甄氏从外面出来去看周老太爷。周老夫人手指划过三颗佛珠，不远处传来甄氏的声音：申妈妈，快让人进来伺候，老太爷失禁了。周老夫人听着睁开眼睛，焦急地撑起身子。甄氏忙过来搀扶周老夫人：娘别急，那边有下人伺候，您呢好好歇着，若是拖垮了身子，这个家可要怎么办？周老夫人这才叹口气，重新躺回软榻上。大家正说着话，周元贵和周二太太郭氏进了门，看着内室里下人忙着一团，周元贵放下手里的虫罐去看周老太爷。周老太爷见到儿子，挣扎着似是有话要说，嗓子里发出咯咯咯的声音，不停地看向周老夫人。周老夫人终究不放心，让甄氏郭氏搀扶着走到炕前，拉起周老太爷的手哄着：没事儿，没事儿，马上就换好了。说着眼睛湿润起来。唉，这病可什么时候才能有起色呀？周老太爷哆嗦着手，桌子上的虫罐里发出有节奏的声音：蛐蛐蛐蛐蛐蛐，应和着来往杂乱的脚步声。又蛐蛐蛐蛐蛐蛐，裹着周老夫人隐隐在嗓子里的哽咽声。耳边是金属交鸣的声音，儿媳妇儿看过来的眼神麻木又厌烦。儿媳妇儿那双眼睛转过去，开始软声劝慰老妻：这么多年不容易，能吃的药都吃了，能请的郎中都请了，家里用了那么多银子买好药，娘又辛辛苦苦的照应。没完没了的提几话，周老太爷困难地将视线挪到儿子脸上，儿子视线左看右看，最终落到虫罐上，听那蛐蛐声似是听得兴起，最终忍不住撅起小嘴，逗虫般发出一个单音。周老太爷只觉得胸口越来越沉，终于承受不住，扑的一下爆了。周老太爷眼睛一翻，手垂了下去。郭氏最先看到，大声道：娘，快，老太爷痰迷了。屋子里立即乱起来，周老夫人忙让申妈妈：拿药拿药，快些。一阵子捣药的声响，一勺药顺着嘴边喂进去，好半天炕上的老太爷才缓过气来，众人这才放下心。周老夫人听着那蛐蛐叫的烦心，皱着眉头看周元贵：将你的虫罐子拿出去。周元贵看了一眼看虫罐的婆子，那婆子捧了罐子退了下去，屋子里总算真正安静下来。林一听说周老太爷病急了去，带着巩妈妈去探望，炕上的老太爷脸色蜡黄，胸口一起一伏，虽然微弱，还算规律顺畅。大家等着郎中来看过，改了方子，所有人脸上都有种庆幸的表情，多亏发现的早才能无虞。周老夫人留着林姨说了会儿话，
眼见就到了下午，林要吩咐厨房准备饭菜，郭氏也就跟着去帮忙。周元贵急着要去看重儿，被周老夫人叫住留下来训话。郭氏脸面上有些不好看，跟在林一身边十分不好意思。郭氏道，老爷也是该训，总不能和外面那些人一样一辈子都离不开重贵儿，事后要怎么办？不是亲兄弟，就算是亲兄弟，妯娌之间也不能说长短，所以是好是坏，林一都不准备接话，只是一笑了之。郭氏也没在这上面纠缠，很快就问起林一准备做什么饭食，两个人说着话在厨房忙活起来。郭氏叮嘱厨娘准备了几道菜，周老太爷的新药刚好也抓回来，郭氏拿着药去小厨房里煎煮。林一这边也将宴席的饭菜定好，主夫人泡了糯米，加入杏仁、糖桂花、芝麻，做了杏仁茶，让厨娘拿出铜制大壶烧了滚烫的热水准备沏茶。正忙得热火朝天，有厨娘道，屋子里进了蛐蛐，叫了半天了，也不知道藏在哪里。大家就笑起来，快捉了让二老爷看看，说不得呀也能卖个大价钱。厨娘道，真是想钱想疯了，不怕主子听了笑话，还以为遍地都能捡黄金呢。话音刚落，又叫起来了，真的是蛐蛐。林一亲手将杏仁茶调好，大铜壶水也烧开了，正要吩咐帮厨的丫鬟沏茶，外面门上的婆子跟着进来道，郡王爷来了。君子远庖厨，家里的男人是不会进厨房的。林一放下手里的东西，抬起头来看周十九。周十九换好了衣服，十分的闲逸。郡王等一会儿，我这就出来。林一说着，指挥帮厨的小丫鬟从铜壶里倒水。内务府新制的大铜壶，比平日里用的大一些，刻做了几朵大铜花，上面雕了只大蝙蝠，远远看去很有气势。只是倒水难些，厨娘和帮厨丫鬟练了两日，选了一个手稳的丫头斟茶。林一走开一步，让丫鬟往碗里倒热水，一碗斟好，调整一下位置倒另外一碗。屋子里的人看着大家伙新奇，都抿着嘴看高高的壶嘴里流出的热水。厨娘也用围裙擦了手，从里面慢慢走出来看热闹。大家正全神贯注，耳边突然传来一声惊呼，别猜，1000两银子的大将军啊，叫蹄子你疯了不成？哎呦，本来安静的厨房一下子像炸开了响雷般，侦查的丫鬟猛地一下子被喝止，整个人不由得一哆嗦，眼前又是一花，手上顿时失了准，一壶热水一下子浇落在地，众人都看傻了眼。小丫鬟想要补救，没想到反而没拉住手柄，一壶水就倒下来。热气腾腾的水眼见就冲着林一脚边泼下来，林一还没反应过来，只看到有人伸手一挡，热腾腾的水都落在了宝蓝色的袍子上。喷溅过来的水花很快也被挺拔的身影挡了过去，接着他手腕一紧被拽开去，只是一眨眼的功夫，他就被抱起来放在小屋子上，眼睁睁地看着绣鞋被脱下来，脚面上被溅了几滴热水，现在缓过神来才觉得有些略微的灼痛。耳边传来周十九的声音，去给郡王妃拿烫伤膏和鞋袜来。橘红睁大了眼睛盯着康郡王的手臂，林也看过去，周十九的臂膀上热气腾腾。我没事儿。林一打断周十九的话，也吩咐橘红，快把药油拿过来。说着去抢周十九手里的绣鞋。我的脚上不过是溅了两滴，郡王爷的手臂烫得厉害。周十九不肯将鞋还给林一，等拿来干爽的再换上。林一皱起眉头，干脆起身要踩在地上，还是白芍反应快，扯过旁边小屋子上的锦垫让林一踩上去。
厨房一下子忙起来，厨娘指挥着丫鬟打凉水，刚刚闯进来捉虫的婆子嘴一张一合，这可郡王爷 是二老爷的蛐蛐。话还没说完，只觉得腹上一重，整个人像风筝一样被踹了出去，重重地跪在地上，只是闷哼一声，嘴角就有血流出来。林姨来不及看那被周十九踹飞的婆子，急着去解她的扣子。周十九长袍上的盘扣仿佛是要跟他作对一样，不如平日里解得顺手，半晌才将袍子脱下来，里面的中衣紧贴在身上，透出红红的皮肤。这么热的水，无论是谁都要被烫伤，何况是这样倾注浇下来。白少将厨房里的下人遣下去，只让平日里近身伺候的下人在旁边帮衬。林姨隔着周十九的中衣，先将煎凉水泡过的帕子敷了上去，忙完这些，林姨这才透口气，抬起头看周十九，一双清如水的眼黑白分明，嘴角仍挂着笑容。我没事儿，先看看你的脚。菊红气喘吁吁地将药油拿来，林姨就要给周十九上药，周十九手一伸，从菊红手里将干净的袍子穿上，很快就系上了盘扣，弯腰将林姨抱起来，去准备凉水。听到郡王爷的吩咐，菊红立即又小跑起来。林姨靠在周十九怀里皱起眉头，郡王将我放下来，这成什么？周十九悠然一笑，圆圆，你碰疼我了。林姨的手立即缩起，刚才四时还不觉得疼，现在立即就疼了，他根本碰都没碰到，又不知道他到底都烫伤在了哪里。一路回到第二进院，周十九将林姨放在软榻上，伸手脱掉了林姨的袜子，菊红端来凉水，林姨的脚就伸进水里。他总是争执不过周十九，这时候再拒绝反而更加耽搁时间，林姨干脆顺着他的安排。凉水一泡，灼热的痛感立消，让人难以抗拒的舒坦。顾不得脚上，林姨伸手脱掉周十九的外袍，很快将药酒涂了上去。疼不疼？疼。周十九笑容不变，眼睛也不眨一下，真是让人哭笑不得。明明是笑着的，却一口肯定下来。林姨重新坐回软榻上，林姨才要上前拿软巾给林姨擦脚，却被周十九将巾子拿了过去。菊红睁大了眼睛，惊讶地瞧着郡王爷将郡王妃的脚放在膝盖上，用帕子擦干净又抹上药油。菊红端着盆退下去，门口的白芍关上了门。帮周元贵养虫儿的婆子是周元贵的乳母同妈妈，仗着周元贵吃过她的奶，又有一手养虫的好手艺，平日里连郭氏也敢顶撞。听得童妈妈闯去了大厨房，郭氏惊讶的脸色也变了。媳妇儿再三叮嘱童妈妈来到康郡王府不要乱走，谁知道竟然……周老夫人皱起眉头来，让人伺候着更衣准备过去瞧瞧。郭氏这边问丹桂听到的是什么情形，郡王妃在做杏仁茶，丫鬟正用内务府送来的大铜壶斟水，童妈妈这时候闯进去找蛐蛐，斟茶的丫鬟吓了一跳，剩下的一壶水都冲着郡王妃洒过去，郡王爷看到了用手臂去挡。听到这里，郭氏捂住了嘴，竟然用手臂去挡。丹桂接着道，结果热水洒下来泼了郡王爷满胳膊肩膀，郡王妃的脚也被烫了，童妈妈还要上前强辩，被郡王爷一脚踹了出去。郭氏越听越惊心，这么说郡王爷和王妃都被烫了，刚烧开的水浇下来会如何，想想也知道。郭氏惊慌地看着周老夫人，娘，这可怎么办才好？